狗能不能打？人犯错都能打，狗为啥不能打？但你要分清楚情况，比如说咬人，强势咬人的能打，胆小咬人的不能打。比如说乱大小便，如果你的狗已经有稳定的定点大小便习惯，拉错了能打，但如果在学习定点大小便的过程中拉错了不能打。翻垃圾桶、乱咬东西、扑人、乱叫能不能打？能做到现行的能打，做不到现行的不能打。那老板能不能打？